你也太有心了吧！有糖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个真可爱，喜欢吗？喜欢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可是方伟给我的礼物。哎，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怎么我都不知道？高考完，我跟他表白，然后我们就在一起了。不错呀，我们俩年龄。我一直以为我们宿舍全部都是单身，没想到藏有你这个伪装者。你只是看着懒洋洋，其实是个灰太狼。你别再说我懒了，我这次跟他吵架就是因为我太懒，没跟他去图书馆学习。那宿管阿姨为什么说方伟的东西是给小鹿的？啊？哦，阿姨应该是误会了吧？陶玲，你怎么又生气了？你别跟着我，不是，你有什么话你就好好跟我说呀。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你不去图书馆就不去，你把我拉黑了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吵架你都不过来哄我，我留着你干嘛？再说了，我把你放出来过，你自己没发现？你能不能别这么任性啊？我任性你就别跟着我呗，你知道的，我这几天不好惹。再见。哎。阿姨好。哎，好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你能不能帮我把这个给415宿舍的陶玲啊？陶玲是哪个？就刚跑上去那个。哦，腿很长那个。哦，对。啊，好，放这儿吧。谢谢阿姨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拜拜。腿很长。嗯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腿难道不长吗？我的腿就是稍微的分量比别人大了一点，但是完全不影响长度啊。不影响，不影响。不跟你说了，我们要去约会了，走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没想到是个乌龙哈。不过今天还是谢谢你啊。请我吃饭吧。啊？你不是说要谢谢我吗？哦，也是哈，你救了我一回，我请你吃饭是应该的。那行，地方你定，挑好了再告诉我啊。我先走了，拜拜。